囡仔若要读公立的幼稚园，抽考啊总是抢破头。新北市政府特别执行空间的盘点，甲二中各中的校舍打造做幼稚园。未来希望每一年会当增加25班的公立的幼稚园，它来减轻着家长的负担。行入二中国中，真奇怪，这个走廊真有囡仔味。洗手台符合细汉囡仔关度，连便所的距景嘛拢差不多大人的一半。这敢是要予国中生用的？原来这拢是予细汉囡仔用的。新北市政府清点无得用的空间，将二中国中无得用的校舍重新打造变成幼稚园。较早国中生用的桌啊、甲椅啊嘛变成囡仔伫用的版本。伫108学年度，二中国中就新增加幼稚园4班，要收106个。那同时他们也有公托。所以小朋友从0岁到15岁，都可以在二重国中有一个完整的学习校园。新北市为民国100学年到107学年，将无得用的校舍甲活化，总共活化729间的教室，增加431班公幼甲26间的公托中心。108学年度估计增加公幼41班，会使予1058个囡仔来读。我们希望每年最少都能够增加25班，来增加我们的公共幼儿园。因为私立幼稚园收费较悬，公托又搁真歹抢，扩大班级，增加名额，嘛会使减轻家长的负担。